8月8日，据韩国媒体报道， YG 前代表制作人杨贤硕涉嫌非法兑换外汇及海外赌博等。据悉，警方掌握了杨贤硕炒汇以及海外远征赌博的情况，并已经展开调查。最近，警方掌握了杨贤硕前代表来往于韩国和海外净行相当于13亿韩元的无注册外汇交易，又名换汇的情况。首尔地方检察厅智能犯罪调查队从7日开始着手调查，怀疑这笔钱被用作海外远征赌博资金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